斯坦养了只叫做斯派克的小狗，因为和小主人关系好，小狗一大早就跟在他屁股后面，一起乖乖在车站等车。看他们关系亲昵，埃里克在一旁嫌弃极了。斯坦觉得好兄弟完全没有 get 到自家狗子的可爱，他可是有着杜宾和狼血统的最厉害小狗。埃里克不服，你这话怕是没把史泰龙放在眼里呀！不服就让他俩碰一碰，我赌1块钱的。只见两只狗仔在大马路中间周旋许久，最终与斯派克压倒性的冲刺获得了胜利，就是踩了史泰龙的菊花。这个小子看得瞠目结舌，下巴都要掉地上了。埃里克觉得斯坦家的狗是 gay。一场酣战结束后，史泰龙夹着尾巴就跑了。来到学校，大叔告诉了孩子们一个大消息，他打算主场迎战中部公园的比赛。为了让孩子们不紧张，他以成年人的身份告诫孩子们，打橄榄球就像跟一位绝色美女做爱做的事儿，不会总得分，可一旦开始行动，就要让一切努力都有价值。一声哨响，大叔下令让所有人去训练。皮普尴尬地看着大厨，自己没头盔啊，咋打？你说学校没钱，那头盔不能轮流用吗？每次都是自己这个倒霉蛋没防具，大厨只能告诉他，孩子忍忍吧，导演组就是这么安排的。于是可怜的皮普成了对局中第一个被开刀的人，软柿子就是好捏嘿。金伯和内德来到学校凑热闹，问大厨，这次比赛咱们南方公园有获胜的可能吗？大厨看了一下操场上自由奔跑的朽木们，摇了摇头，觉得毫无胜算。金伯觉得这是因为没让自己侄子担任4分卫的原因。你看咱孩子这球丢得多标准呢！说罢就转身下注去了。这头训练结束，众人往回走的时候，凯尔惊讶发现斯派克居然在操场上，比弟弟艾克还粘人。操场上除了斯派克之外，还有一只小狗，是克莱德家的莱克斯，他时常会跟着小主人一起来到操场上训练。斯坦觉得还是自家的小狗乖，斯派克还会自己创新嘞，那会让他越来越聪。不是啊，斯派克你快下来！这一下除了4兄弟外，又有一个可怜的小孩要3观尽碎了。作为过来人的3位表情已经变得喜闻乐见。埃里克幸灾乐祸地告诉克莱德，斯派克是个 gay。莱克斯惨遭局部按摩后夹着尾巴嗷嗷叫，叫声吸引了伏羲的注意。他跟小跟班一起嘲笑斯坦该给自己家狗取名屁金鸡狗。虽然被怼了一番很不爽，但大家依然要回到教室上课。赫伯特给大家安排了讲解亚洲文化的作业，点名要斯坦上来讲2句。斯坦紧张坏了，自己啥也没准备。赫伯特让他学习一下埃里克精神，上来吹水都行。斯坦急中生智，亚洲文化不行啊，荼毒地球多年该被终结。赫伯特一听这话，直接被戳了爽点，给了个 A 减。埃里克不服气啊，为什么？是自己讲的笑话不够冷吗？赫伯特搪塞道，你要知道，斯坦小子说不定可以终结咱们10年连败，获得第1个胜利，所以他会被优待。你要是觉得不服，就当是给自己上了一课，生活向来不公平。除此之外，赫伯特还给了斯坦别的好处，那就是不用写作业。斯坦等到所有人走后，悄悄询问自己的良师，啥是 gay？ 赫伯特满头问号，哪里痛？不是，他告诉眼前的小伙子，你问对人了 ，gay 是邪恶的另类生物，直接被开除人籍了。你不 gay， 你就是个正常人，像个正常人一样去训练吧，小子。赫伯特的话给斯坦造成了心灵打击，以至于训练的时候都魂不守舍的。下班回家的路上，斯派克来接自己的小主人了，他的脖子上戴着一条粉色小围巾。埃里克觉得粉色就是娘炮，就是 gay 的专属色。斯坦不想自己家的狗受到非议，想要训练它，不管是坐下还是握手，都是手到擒来。就是最后一条，不要成为男童，让斯派克满头问号。也不知道最后一句话起没起到作用，但是伏羲的嘲讽是真的让人头疼。他说斯派克以后会去参加彩虹游行。斯坦这下真的下定决心要好好纠正斯派克了。这头金伯和内德是跋山涉水了半天，可算来到了博彩中心。金伯对侄子那是相当放心，豪掷500美金去压母牛队获胜。工作人员以为这家伙疯了，金伯大声告诉他，自己侄子超牛的好不好？一句话吸引了其他赌徒的注意，大家见金伯说话这么笃定，也将园子压在了母牛队上。内德有点心慌了，你真的确定斯坦有这么优秀？其实金伯也不确定，所以现在他们得想后备计划，免得被大家乱棍打死。他一问旁边的伙计中场表演是啥，听到是理查德演唱的黑凤梨以后，金伯已经有了想法。看来中部公园要度过一个难忘的中场休息了。周末孩子们齐聚斯坦家门口，打算带斯坦去认识新的伙伴，在那之前先把斯派克的粉嫩小围巾取下来，这样才能彰显他的公狗气概。所谓的伙伴是一只漂亮的母泰迪菲菲，孩子们计划用美色刺激斯派克的睾酮素。眼看斯派克扑倒了菲菲，众人的表情从惊喜到无语只有一瞬间，因为斯派克只对菲菲的漂亮项圈感兴趣，对交配那是一点欲望都没有。这下没得跑了，斯派克铁男童一个，斯坦都要绝望了。凯尔不明白他为什么这么执着于矫枉过正，当个 gay 狗又没有伤天害理。斯坦其实也觉得赫伯特说的不对，因为斯派克看上去一点也不邪恶，开除人籍也难说，毕竟斯派克是狗。凯尔觉得他们或许该去问问其他人对于同性恋的看法。电视台的上帝热线似乎是个不错的选择。伊兹托上帝接听了孩子们的电话，正打算开口，就被插播的电影回顾给打断了，问了个寂寞。斯坦生气极了，自己就是不想养丢人的男童狗，只想要大明星林婷婷，怎么了？门外的斯派克听到了小主人的话，伤心的离开了斯坦家。孩子们来到了操场上训练，这次要学的是如何
何抓球。大厨的建议是抓球如抓人，就当橄榄球是自己的情人。大厨注意到了斯坦有些心不在焉的，问他怎么了。斯坦将斯派克的事告诉了大厨。大厨是个性开放者，他告诉孩子们，爱情最伟大之处就是不分性别。这个敏感话题一出，赫伯特立刻钻了出来，打算阻止他。大厨却说，大家都该有同情心，况且你居然不是 gay。赫伯特那个气呀，自己到底哪点像男童了？大厨寻思，你这样的老猴子虽然处于男童鄙视链最底端，但还是有受众的。赫伯特就是不认，宁愿说自己在学男童。开始训练以后，斯坦才发现斯派克不见了。此时的斯派克一只狗来到了雪山中，这里隐藏了一座同性恋小动物收容所。开门接待他的是这间收容所的管理人大基佬阿尔。这间收容所里全是被恐同主人抛弃的宠物们，而大人这边则是开始密谋如何在炸弹上装引爆器。为此，他们专门找到了炸弹专家卡尔，询问他如何设置一个理查德一唱到 F6的时候就蹦的大炸弹。金伯的是行动很快，第二天就翻墙进去，将炸弹绑在了吉祥物身上了。临到上学时，斯坦依旧没有找到斯派克，他完全失去了参加比赛的热情，决定去寻找斯派克。比赛部的人已经如火如荼的展开，大厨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只能指派凯尔来担任四分卫。幸好牛仔队那群大野猫没看到炸弹，还和吉祥物挨得那么近，实在不行直接一键爆炸解军仇。斯坦还在继续往雪山深处前进，终于他来到了那间收容所门口，阿尔将他带了进来。收容所内有许多小动物，斯坦发现他们都很高兴。阿尔告诉他，那是因为大家做回了自己，在这里甚至还能不顾世俗眼光的大跳艳舞。球场上，埃里克一边给对面前锋放狠话，一边紧张的咕咕放屁。在他后面的凯尔那就惨了，只能忍着臭开始比赛。显然这样的组合并不能给对手压力，甚至一下就让他们拿到了7分。上半场比赛快结束时，已经得到了52分。金伯可不好受了，周围人都虎视眈眈的，要是输了球必定遭毒打。他只能安抚众人，下策已经准备好了，把心养回肚子里吧。在舞池扭来扭去的斯坦找到了斯派克，他带回了自己的小粉晶，也不想跟着斯坦走，因为他仍旧觉得同性恋是种病。阿尔觉得斯坦还太小了，对生活的多样性一无所知，他打算带斯坦去逛一下自己的方舟，见识一下同性恋发展史。掌握知识的斯坦觉得棒极了，自己逐渐理解了一切，放下了偏见。赛况仍在升级，肯尼直接被牛仔队给手撕了。这残忍的一幕虽然每集都在发生，但依旧让凯尔接受不了。裁判甚至还视若无睹，主持人都觉得母牛队没戏了，差72分怎么赢？中场休息就该理查德上场了，谁知他完全上不了 F6，这下彻底玩完了。全场唯一的救星斯坦在干嘛呢？他谢别了阿尔，准备回到赛场。临走前，阿尔拜托了他一件事，将收容所的事儿告诉城里人，告诉他们这些同性恋动物们渴望回家。斯坦告诉阿尔，自己定然不辱使命。不过现在的他还有更重要的事儿。穿着囚服的斯坦出现在了球场上，全场欢呼着这位明星四分卫的登场。斯坦一登场就拿到了6分，虽然没能赢下胜利，但可算打破了0分诅咒。他相信之后距离会越来越近的。站上台发表感言时，他讲了关于同性恋方舟的事儿，大家都不信。斯坦带着众人来到树林时，已经空空如也了，大家都以为斯坦在扯拐，直到他们发现了一旁自己走丢的宠物们。原来阿尔已经将收容所收到了手提包里，这里的工作已经完成了，他会前往下一个地区。受此感动启发的理查德忽然发现自己能唱上 F6了，伴随着他的高音，大家眼前一白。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，这里是草泥影院，感谢各位朋友们的关注和支持，我是视频，我们再见。